其实最害怕遇到的就是宝宝哇发烧啊，他突然就感冒发烧，你搞不清楚，不知道到底是玫瑰疹还是什么，他就是在发烧，很紧张。有一派说法，不要吃药，让他自然病程就好，什么一天烧三次，三天烧完就 OK。另外的一派说法，但是就是赶快吃药去看医生。可是吃了药，吃这些好吗？到底要怎么决定呢？因为中医跟西医的角度在关于这是不一样的。如果就生理来讲，一个病菌跑进来，每个人都会引起反应。反应，对。好，那事实上有人做过研究，大概要7天抗体会出来。然后第二次只要相同的病菌来，只要3天。好，那这是一个问题，就是说一般来说，感冒生病了，我们会第几天带他去看病？通常都是第一第一天、第二天、第天二，OK？天，那对。请问抗体要不要出来？对好，那于是就西医跟中药就有不同，但我们也许不太了解西医，我们不能讲太多。不过就中医的角度来看待的话，一般我们都说西医是消炎、退烧。那事实上，在某个角度来讲，算是症状疗法，也可以杀菌。可是当这种消炎的药物是两面刀，它会把元气杀掉，所以很多小朋友会反复的感冒，而且你摸他的手脚。就是会比较冰冰冷，冷，零几几3比8呢。那中医的角度不像西药，因为我们是辅助，就像是，小孩子在跟人家打架，当然这是不好的。可我们就在旁边看，只要不要打太离谱，我们多半是就好像要伤到才会拉开。就是跟看他跟病毒的 fighting 的对，状况怎么样，所以再我们出中手。药的一个用法就是以支持，那是强调维持他的气。那往往在这种情况之下，很多中医的小朋友来调理。调到最后，我都跟他说，感冒生病绝对不会第一名。那很多父母也觉得很压抑，有那种症状，以前想说要去送急诊了，现在都不用。好，那只是就是说父母愿不愿意用中医。好，那事实上中医的调理大概就2个。如果平常在家里生病的时候，我都会说煮个生姜稀饭。好，那它的煮法蛮简单的，事实上也很传统，就是一杯米。那是用白米，不要用糙米。然后3片姜切丝。那很多说小朋友都不不吃吃姜，姜。那是错误的。还是要想个法子让他吃。那我就说你就给他弄小一点啊。切细很对碎。对对对，或者我们大人一起吃。那小孩子比较怕是害怕说只有他吃，所以大家一起吃就好。那我都会说，只要感冒期间，糖果、饼干、巧克力不能碰，冰料一定不能喝。那这些方式来保养。那至于说真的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可以吃一点比较常见的那种小朋友会遇到的叫做虚寒性的感冒。他也许会热，感觉好像真的发烧，跟那种热不以前像以前人咧讲发烧吼，跑起来跟寒流上不来。现在很多小孩子发烧是闷烧、低烧、微烧。那在中医的来讲，就是你量体温大概36、37度。对，也没有要烧起来，就是夯夯那一种对，感觉。那种就是气虚的，所以我们会用桂枝汤，就是桂枝、芍药、甘草。然后生姜跟大枣，事实上就是这种简单的护着他元气的药物，然后让他吃一下，微微的汗出。因为我曾经用过我女儿，有一天她下午回来就给你烧了，真的烧到39度、40度啊。哇，怎么办？那因为我们就用中药，因为我太太也是中医师嘛，那就是讨论好用桂枝汤，用科学中药，那就给她吃一次，烧就退了，再吃第2次，晚上就正常了。那当然，对一些人来讲，他们会害怕，因为毕竟这是老祖宗的方子，跟现在教育不一样。所以如果有这问题，事实上就反正有健保嘛，就给医生看一下嘛。对对，烦恼对交呀，给医现生。在中医也是可以有健保，所以大家也不用太烦恼。对，没有太大。